提到欧洲，你脑海中浮现的会是什么画面？是法国巴黎香榭丽舍大道上提着名牌包的精致女郎，是瑞士阿尔卑斯山下白雪皑皑的滑雪胜地，是德国高速公路上呼啸而过的双 B 轿车，是意大利威尼斯水城里咖啡飘香的午后，还是英国伦敦泰晤士河畔的优雅绅士？是的，这就是大多数人对欧洲的刻板印象：富裕、优雅、发达、秩序井然。可是今天我们要告诉你一个颠覆认知的真相：欧洲并不像你想象中那么光鲜亮丽，在这片土地上竟然还隐藏着10个国家，他们的人均 GDP 比非洲的部分国家还要低，他们的人民每天为了生计疲于奔命，他们的年轻人成群结队地离开故土，他们的村庄老人凋零，孩童远走他乡，其中排在第1名的那个国家更是离奇到了极点，满街都是让人挪不开眼的绝世美女，可他们的命运却像一场无声的悲剧，被时代洪流推着往前走，却没有半点选择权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聊的话题：欧洲10大穷国真相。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从第10名开始倒数，一路揭开这片大陆最不为人知的另一面。在进入正题之前，先说一个让人震惊的数据对比。卢森堡的人均 GDP 约为14万美元，瑞士、挪威也都在10万美元以上，而我们今天榜首的那个国家，人均 GDP 只有区5000多美元，差距超过25倍。这是什么概念呢？这就好比同一条街上有人住着100坪豪宅开超跑，而隔壁邻居连房租都缴不出来，这种贫富悬殊竟然就真实的发生在所谓发达的欧洲大陆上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倒数。排名第10的是保加利亚，这个位于巴尔干半岛东部濒临黑海的国家，是欧盟成员国中最穷的一员。虽然名义上它属于欧盟大家庭，享受着欧盟一体化的红利，可实际情况却让人唏嘘不已。保加利亚的最低工资每月只有550欧元左右，这是什么水准呢？同样身为欧盟成员的卢森堡，最低工资是每月2637欧元，相差将近5倍。在首都索菲亚的老城区，你会看到一种强烈的反差，一边是崭新的购物中心和咖啡馆，另一边是斑驳的苏联时期建筑和摇摇欲坠的有轨电车。约有 22% 的保加利亚人生活在国家贫困线以下，这是整个欧盟最高的比例。腐败和有组织犯罪在这里至今仍未根绝，许多年轻人选择远走德国、意大利打工，留下空荡荡的村庄和老去的父母。2026年1月，保加利亚正式从本国货币列弗转换为欧元，这被认为是一个历史性时刻。可货币变了，命运真的会变吗？这个问题的答案恐怕还需要时间来回答。保加利亚的玫瑰谷曾经是世界知名的玫瑰精油产地，可如今玫瑰花田里采花的工人越来越少，年轻一代都不愿意做这种辛苦活，他们宁可去西欧当清洁工，至少收入是国内的3到5倍。排名第9的是塞尔维亚，它位于巴尔干半岛中部，是前南斯拉夫的核心成员国。塞尔维亚的人均 GDP 约为13000多美元，虽然数字看起来比保加利亚高，可实质购买力和生活水准仍处于欧洲底部。这个曾经辉煌的国家，在20世纪90年代的南斯拉夫解体和巴尔干战争中饱受摧残，至今仍未完全走出阴影。首都贝尔格勒被称为白色之城，可它的白色更多是历史的沧桑，而非繁华。1999年北约对南联盟的轰炸至今仍是塞尔维亚人心中的痛，许多被炸毁的建筑被故意保留下来，成为历史的见证。塞尔维亚至今不是欧盟成员国，这意味着它无法享受欧盟内部的自由贸易和劳动力流动，经济结构以中等程度的制造业和能源为主，工资增长缓慢。最让人担忧的是人才外流，塞尔维亚的年轻人和高学历者大量涌向德国、奥地利等地，留下的是日益老化的人口和持续萎缩的劳动力市场。在贝尔格勒街头，你能感受到一种独特的氛围，既有东欧的粗犷，又有西欧的优雅。可是这份优雅的背后是无数家庭的拮据生活。塞尔维亚和俄罗斯的关系依然密切，在欧盟与莫斯科之间摇摆不定。
这种地缘政治的摇摆进一步阻碍了它的入欧进程。排名第8的是北马其顿，这个从前南斯拉夫独立出来的小国，人口仅有200万出头，人均 GDP 约为9000多美元。它和希腊长达近30年的国民争端，终于在2019年解决，从马其顿改名为北马其顿，并因此顺利加入北约。可是加入欧盟的进程却一拖再拖，迟迟看不到希望。这对北马其顿来说是致命打击，因为加入欧盟意味着大量资金注入和市场开放，没有欧盟身份，外资不愿意大规模进来。经济以中低端汽车零件制造和走廊基础建设为主，可这些产业利润微薄。最严重的问题是人才流失，北马其顿的年轻人和技术工人成批离开，去德国、瑞士寻找机会。国内留下的是日益空洞的劳动力市场和不断老化的人口结构。首都斯科普耶有许多夸张的雕像和建筑，是政府为了塑造国家形象耗费巨资建造的。可这些花俏的工程并没有让人民的生活变得更好，反而加剧了财政负担。在斯科普耶街头，你会看到亚历山大大帝的巨型雕像，旁边是装饰华丽的政府大楼，可隔几条街就是满是涂鸦的破旧住宅区。这种强烈的反差正是北马其顿最真实的写照。排名第7的是阿尔巴尼亚，这个濒临亚得里亚海的小国，人均 GDP 约为1万美元出头，依旧位居欧洲最穷国家行列。阿尔巴尼亚的故事很特殊，它在冷战时期是欧洲最封闭、最神秘的国家之一。当时的领导人霍查推行极端孤立主义政策，建造了数十万座掩体，散布全国。至今你还能在阿尔巴尼亚的山野间看到这些奇形怪状的水泥蘑菇。这些掩体本来是为了防备全世界的攻击，可讽刺的是，攻击从来没有发生，掩体却成了国家贫困的纪念碑。虽然近年来阿尔巴尼亚的旅游业蓬勃发展，海岸线吸引了大量欧洲游客，特别是发罗拉、萨兰达等地成为了平价度假胜地，但整体经济仍然落后。约有 25% 的阿尔巴尼亚人每天生活费不到2美元，这个数字甚至比某些非洲国家还要难看。非正式就业现象普遍，许多人没有稳定的劳动合约，没有社会保险，靠着打零工和农业为生，这样大量涌向意大利和希腊。据估计，在意大利的阿尔巴尼亚裔已超过50万人，这对人口仅有280万的阿尔巴尼亚来说，是何等巨大的流失。阿尔巴尼亚的家族文化非常浓厚，许多老人独自留守山村，等待着海外打拼的儿女偶尔回来探亲。这种骨肉分离的痛苦在全国各地不断上演。排名第6的是波斯尼亚与赫塞哥维纳，简称波赫。这个位于巴尔干半岛中部的多民族国家，人均 GDP 约为8000多美元。它至今仍生活在1995年代顿协议的阴影下。这份结束波赫战争的协议创造了一个复杂到匪夷所思的政治架构，3位总统轮流执政，国家被分为2个实体和1个特区，连最简单的经济改革都需要无数次协调才能通过。波赫的失业率长期居高不下，年轻人失业率更是触目惊心。据统计，约有30%的年轻人找不到工作。首都塞拉耶佛是个美丽而伤感的城市，奥匈帝国时代的优雅建筑上，至今还能看到当年围城战留下的弹孔。这个城市见证了20世纪末欧洲最惨烈的战争。从1992年到1996年，塞拉耶佛被围困长达1425天，是现代战争史上时间最长的围城战，超过11000名平民死亡，其中包括1500多名儿童。如今的塞拉耶佛街头，咖啡馆里坐满了年轻人，可他们的眼中有一种无奈，因为他们知道自己最好的选择可能是离开这片土地。波赫的种族问题至今未解，波斯尼亚克人、塞尔维亚人、克罗埃西亚人3大族群在宪法层面仍然分立。这种制度上的撕裂让国家难以形成统一的发展方向。排名第5的是白俄罗斯，这个被称为欧洲最后一个独裁国家的内陆国，人均 GDP 约为8000多美元。白俄罗斯与俄罗斯的关系极为密切，几乎在政治、经济、军事上完全依附于莫斯科。自从2020年总统选举争议
和大规模抗议遭到镇压以来，白俄罗斯被西方国家严厉制裁，俄乌战争爆发后更是雪上加霜。国家经济主体仍由国家控制，私营企业发展受限，外国投资者望而却步。白俄罗斯人的平均月薪约为655欧元，这个数字在欧洲标准下实在拿不出手。首都明斯克是个整洁有序的城市，街道宽阔，建筑宏伟，乍看之下相当体面。可这份体面是高度集权体制下强制维持的表象。许多有思想、有才华的白俄罗斯年轻人因为政治原因被迫流亡海外，他们在波兰、立陶宛、乌克兰组成了流亡社群，遥望故土却无法归去。白俄罗斯的 IT 产业曾经是亮点，诞生过如世界级的软体公司，可2020年以来，大批 IT 工程师举家迁往波兰、华沙、立陶宛、维尔纽斯、乔治亚、第比利斯等地。国内科技产业元气大伤，在明斯克的旧城区，你还能看到苏联时期的纪念碑和列宁雕像，时间在这里仿佛凝固。外面的世界天翻地覆，明斯克却依旧不慌不忙地保持着自己的节奏。排名第4的是科索沃，这个于2008年从塞尔维亚单方面宣布独立的年轻国家，至今仍未获得联合国正式承认。连欧盟成员国中也有西班牙、希腊、斯洛伐克、塞浦路斯、罗马尼亚5国拒绝承认其独立地位，人均 GDP 约为8000美元上下。科索沃的青年失业率高得惊人，据估计大约有1/3的青年人找不到工作，整体失业率更是长期维持在 25% 左右。经济主要依靠农业、煤炭和新矿开采，以及海外侨民汇款，侨汇占 GDP 约 15%。首都普里斯提纳是个年轻的城市，平均年龄只有30岁左右，是欧洲最年轻的首都之一。可是年轻本应是活力的代名词，在科索沃却成了无奈的象征，因为这些年轻人找不到出路，他们的希望寄托在离开上。科索沃战争的伤痕至今仍未愈合，战争创伤后，压力症在这片土地上代代相传。1999年北约介入后，米洛塞维奇政权对阿尔巴尼亚族的种族清洗暂时停止，可那场战争造成的家族悲剧至今仍在影响着一代又一代人。在科索沃北部的米特罗维察，伊巴尔河将城市一分为二，南边是阿尔巴尼亚族，北边是塞尔维亚族，一座桥连接两端，可这座桥上的气氛紧张到让人窒息，谁都不敢轻易跨越。排名第3的，我们把这个位置留给乌克兰。是的，曾经的欧洲粮仓，如今沦为欧洲最贫穷的国家之一，人均 GDP 在2026年只有6000多美元。乌克兰曾经是苏联时代仅次于俄罗斯的第2大经济体，它的钢铁、造船、航空、航天工业都在世界享有盛誉。乌克兰的黑土地更是养活了半个欧洲，可这一切美好的记忆都在战争中破碎。乌克兰的悲剧从2022年俄罗斯全面入侵开始急转直下，战争摧毁了它的能源基础设施、工业基地和农业生产线，数百万乌克兰人流离失所，数十万人永远失去了生命。马里乌波尔、巴赫穆特、阿夫迪夫卡这些曾经繁华的城市，如今已是一片瓦砾废墟，仿佛从未存在过。在2025年，乌克兰的 GDP 虽然有近 2% 的微弱增长，可这建立在前几年大幅萎缩的低基数上。2026年第一季，乌克兰 GDP 更是出现负成长，主因是俄罗斯持续攻击能源设施，造成电力危机。乌克兰的贫困率已飙升至 38%， 每3个乌克兰人中就有1个人生活在贫困线下，失业率高达 15% 以上，通货膨胀率超过 8%。 基辅的夜空时常被防空警报划破，哈尔科夫、敖德萨、第聂伯罗、彼得罗夫斯克这些城市的居民已经对警报声麻木了，可麻木并不等于不害怕。乌克兰年轻一代的命运被战争彻底改写，原本应该在大学读书的学生穿上了军装，原本应该在工厂上班的工人离散他乡，原本应该在田间劳作的农民变成了难民。欧盟为乌克兰承诺的1365亿美元援助，至今仍在分阶段拨付。可这些钱能抚平战争的创伤吗？答案无人知晓。战前乌克兰人口约4400万，
如今境内估计只剩3000万上下，数百万难民散布欧洲各国，他们什么时候能回家？没有人能给出答案。世界银行估计，战后乌克兰重建至少需要超过5000亿美元，这是一个天文数字。乌克兰单靠自己根本无法承担。排名第2的是蒙特内哥罗。也许有人会问，蒙特内哥罗不是个美丽的亚得里亚海沿岸国家吗？它那布德瓦古城、科托湾的峡湾风光，不是很多富豪游艇度假的圣地吗？没错，蒙特内哥罗确实拥有令人惊叹的自然美景，可表面的繁华掩盖不了底层的贫困。蒙特内哥罗人口仅62万，全国经济极度依赖旅游业，旅游收入占 GDP 超过 20%。可这种单一依赖的经济结构十分脆弱，一旦出现黑天鹅事件，整个国家就会陷入危机。新冠疫情期间，蒙特内哥罗的 GDP 一度暴跌超过 15%， 许多酒店关门，餐馆倒闭，导游失业。蒙特内哥罗人的平均税前月薪约1198欧元，在欧洲属于低水准。国家还背负着沉重的中国基础设施贷款，那条总额超过10亿美元的高速公路建设项目，至今仍是国家财政的沉重包袱。在波德戈里察等内陆城市，你看不到亚得里亚海岸线那种光鲜亮丽，只有破旧的住宅区和缓慢流动的时间。蒙特内哥罗的年轻人也大量流向塞尔维亚、意大利、德国，留下的依旧是逐渐老化的人口。好了，铺垫了这么多，现在终于要揭晓今天的第1名了。如果你以为前面那些国家已经够惨，那么接下来这个国家会彻底改变你的看法。它就是摩尔多瓦，一个面积比台湾略小，人口不到300万的内陆小国，夹在乌克兰和罗马尼亚之间。摩尔多瓦的人均 GDP 在某些统计口径下不到5000美元，被国际机构公认为欧洲最穷国。可是奇怪的是，这个国家却有一个让全世界男人魂牵梦萦的名号——美女之国。是的，你没听错，在摩尔多瓦的首都基西讷乌，你只要在市中心的史蒂芬大公大街上随便走一圈，就会看到一个又一个让人挪不开眼的绝世美女。摩尔多瓦女性的美貌在欧洲是出了名的，她们普遍身材高挑，五官精致，皮肤白皙，眼神中带着东欧特有的忧郁气质。据说摩尔多瓦的男女比例失衡到极为夸张的地步，每85个男性对应100个女性，这意味着街上随便走5个人，可能有3个都是漂亮姑娘。许多西欧游客来到基西讷乌，第一感受就是这里的女生美得不真实，仿佛从时尚杂志上走出来一般。可是这份美貌背后，却是一个个让人心碎的故事。摩尔多瓦的悲剧是多重叠加的，它在1991年从苏联独立后，立刻陷入严重的经济危机，工业崩溃，农业萎缩，通货膨胀失控。整个90年代，摩尔多瓦人的平均收入下降了 60%。2002年，摩尔多瓦的人均年收入只有417欧元，仅为当时欧盟平均的不到 2%， 当之无愧成为欧洲最穷国。要知道，在苏联时代，摩尔多瓦曾经是苏联最富裕的加盟共和国之一，这里气候温暖，土壤肥沃，被称为苏联的果园和酒窖，葡萄酒、水果、蔬菜源源不断地供应整个苏联。可一旦苏联解体，市场崩塌，原本的订单全部消失，工厂关闭，农民失业，整个经济体系一夜瓦解。这种从天堂跌到地狱的落差感，至今仍是许多老一辈摩尔多瓦人心中的阴影。摩尔多瓦至今没有出海口，是个彻底的内陆国。铁路系统还是苏联时代的宽轨制，无法直接和欧盟标准轨接通，这也让它的贸易成本居高不下。为了活下去，摩尔多瓦人开始大规模出走。据估计，目前有100到120万摩尔多瓦人在海外工作，这相当于该国劳动力的一半，相当于该国总人口的 40% 到 50%。整个国家的人口从独立初期的370万下降到如今的240万，蒸发了1/3。意大利、法国、德国、英国、以色列、俄罗斯，到处都有摩尔多瓦人的身影。罗马尼亚政府基于两国的历史渊源，向超过100万摩尔多瓦人发放了罗马尼亚护照，这意味着这些人实质上获得了欧盟公民身份。
可以在整个欧盟区自由工作生活。许多摩尔多瓦年轻人拿到罗马尼亚护照后，第一件事就是订机票去米兰、巴黎、柏林。至于自己的祖国，可能10年都不会回来一次。摩尔多瓦的乡村甚至出现了所谓的鬼村现象，整个村庄空空荡荡，只剩下几个年迈的老人和野草丛生的庭院。这种景象在21世纪的欧洲是何等令人心痛。更让人心痛的是，这些流亡海外的摩尔多瓦人中有相当大比例是女性，特别是年轻女性。她们本来可以凭借美貌嫁个好人家，可是国内没有经济基础，男人也大多外流，于是他们踏上了去往欧洲的旅程。其中相当一部分人成为了意大利和西班牙家庭的看护工，照顾别人的老人和孩子，自己的青春和家庭却在跨国分离中消磨殆尽。更令人扼腕的是，有不少女性被人口贩子以工作为名骗到国外，最终沦入色情产业。国际移民组织的数据显示，从2000年到2003年，短短3年间，就有1056名摩尔多瓦女性受害者被遣返回国。她们大多被欺骗到科索沃、马其顿、波士尼亚等地的妓院工作。这个数字只是冰山一角，真实的情况远比这个更残酷。每当你看到一张摩尔多瓦美女的照片时，请记得她背后可能藏着无数个没有讲出来的故事，那些故事都太沉重。摩尔多瓦人的平均月薪仅约500到700美元，这个数字甚至不如某些非洲城市。整个国家的 GDP 约有 18% 到 25% 来自海外汇款，可以说是用亲人的血汗钱撑起来的经济。基西讷乌的物价极为低廉，一顿3道菜的餐厅料理只需8到15美元，市中心1房1厅的公寓月租250到400美元，一瓶优质摩尔多瓦葡萄酒只卖3到7美元。是的，摩尔多瓦是世界知名的葡萄酒之国，拥有全球第2大的酒窖米列什地米池，葡萄园面积占国土比例全球第1。可是这份葡萄美酒并没有让摩尔多瓦人过上好日子，反而成了他们悲伤时的慰藉。在摩尔多瓦的乡村，你会看到许多漂亮的别墅式农舍，可走进去一看，里面只住着年迈的老人，因为他们的子女早就去意大利、葡萄牙打工了。这些房子是用海外汇款盖的，却没有人住，成了被金钱堆砌起来的空壳。摩尔多瓦还有一个让人头痛的问题，分离主义地区涅斯特河沿岸，俗称德涅斯特河左岸，这个夹在摩尔多瓦和乌克兰之间的狭长地带，自1992年起就脱离摩尔多瓦中央政府管辖，建立了一个不被任何国家承认的傀儡政权。俄罗斯在那里驻扎着大约1500名军人，涅斯特河左岸的人均月薪约为360美元，比摩尔多瓦本土还要低 50%。 整个地区就像一个冻结在苏联时代的时间胶囊，列宁雕像依旧矗立，红色五角星依旧闪耀，可这份怀旧只是表象，背后是更深的贫困和绝望。德涅斯特河左岸的首都提拉斯波尔，街头至今还能看到镰刀斧头的标志，仿佛时间在1991年就停下来了。当地居民拿着一种不被任何国家承认的德涅斯特卢布，去国际市场连张机票都买不了，他们的存在本身就是国际法的一道谜题。2022年6月，摩尔多瓦获得欧盟候选国身份。2024年6月，欧盟正式启动入盟谈判。这对摩尔多瓦来说是历史性机遇。总统玛雅·桑杜推动的改革让国家朝着亲欧路线快速前进。可是改革之路坎坷崎岖，俄罗斯透过能源、舆论、政治多种手段持续施压，国内亲俄势力依然强大。摩尔多瓦的命运就像他那些绝世美女一样，明明拥有巨大的潜力，却被现实的锁链紧紧捆绑。他们站在欧洲与俄罗斯的十字路口上，望着远方繁华的欧盟核心国，自己却在原地踏步，甚至倒退。说到这里，你可能会问，这些国家未来会好起来吗？答案是有可能，但路还很长。从历史上看，波兰、捷克、爱沙尼亚、立陶宛、拉脱维亚这些国家在20多年前也曾经是榜上有名的穷国，可他们抓住了加入欧盟和北约的机遇。经过20多年的努力，
如今已经跻身中等发达国家行列，甚至有些国家的人均 GDP 已经超越了部分南欧国家。波兰就是一个成功范例，它从1990年代的转型阵痛中走出来，如今经济规模已经超越了荷兰，成为欧洲第6大经济体，这在30年前是无法想象的。但是要做到这一点，需要的不只是经济援助，更需要彻底的政治改革、反腐败的决心、对民主和法治的坚守，还有最重要的，留住自己的年轻人。经济合作暨发展组织估计，按目前的增长速度，西巴尔干这些国家要达到欧盟平均收入水准，恐怕得等到2074年，整整再过半个世纪。半个世纪啊，那是1代人甚至2代人的时间。这个时间长度足以让无数家庭的命运被彻底改写。欧洲不是天堂，欧洲也有贫穷，欧洲还有许多被遗忘的角落。那些光鲜亮丽的法国巴黎、意大利罗马、德国柏林背后，是基西讷乌老妇深夜在路边兜售自家腌菜的孤独身影，是基辅少年穿着军装告别母亲的悲壮眼泪，是普里斯提纳青年在咖啡馆里反复刷招聘网站的焦虑神情，是塞拉耶佛街头老人指着弹孔讲述往事的沧桑语调，是提拉斯波尔年轻女孩望着列宁雕像发呆的迷茫眼神。这片大陆的伤口远比表面上看起来深得多。最让人深思的是，这些穷国的命运其实和大国博弈紧紧相连。乌克兰被俄罗斯的铁蹄践踏，摩尔多瓦在欧俄之间摇摆，白俄罗斯被绑在莫斯科的战车上，科索沃在西方承认与不承认之间挣扎，波赫被戴顿协议的死结捆住手脚。这些国家的人民并不是不努力，并不是不聪明，并不是不勤奋，可是当历史的车轮碾过时，个人的力量是何等渺小。我们作为旁观者，看到的只是数据和新闻标题，可对那些生活在这些土地上的人来说，每一个数字背后都是一个真实的家庭，每一条新闻背后都是一个被改写的人生。下次当你听到有人说欧洲多么富裕、多么进步、多么幸福的时候，请记得今天我们聊过的这10个国家，记得摩尔多瓦那些站在街头却无人陪伴的美女，记得乌克兰那些在战火中失去家园的孩子，记得这片土地上每一个正在苦苦挣扎的家庭。欧洲不是一个整体，它是由无数个故事拼接起来的拼图，有璀璨的高光，也有深沉的阴影。我们今天聊的就是那些阴影下的真实。下一个50年，这些国家是否能走出贫困泥潭？是否能让自己的年轻人不再背井离乡？是否能让那些绝世美女在自己的土地上找到幸福？这些问题的答案需要时间来书写，更需要这些国家自己的选择来决定。